好吃吗？哇，你家猫和我家的长得好像。这就是你家猫啊，它自己过来的。实在不好意思啊。没事儿，我也过来撸猫椅。你想出去玩？真难得你想出来逛逛。原来你又想去邻居家蹭吃蹭喝啊！赶紧走，别给我丢人现眼。真是丢死人了。咪咪，今天下雨了，不能出门玩了。咪咪，你来找我吗？我给你买了新的零食。